想不到吧，丽颖，我才是真正的反派。怎么啦，尤兰戴尔大人？是剧本里的台词不通顺吗？我还是觉得情节不太对。既然杜兰达救下丽颖的情节是源于拉格纳前辈与丽塔的过去，那么取材于拉格纳前辈的角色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？抱歉，尤兰戴尔大人，我只是从过去的资料里截取了几个片段，然后用市场上最流行的相爱相杀元素加工了一下，结果越写越上头，我越写越控制不住自己创作的欲望。等回过神时，角色在结尾已经完全换了个人，我真的错了。别太自责了，苏珊娜。我当然知道拉格纳大人不会做出反派的事情，但剧中大盗的角色已经在苏珊娜的创作下拥有了自己的灵魂。实际上，我也很喜欢那一段特工与大盗反复的桥段，它很有新鲜感。真的吗？是呀。说起来，我还从来没有被尤兰戴尔大人用枪指过。这样有趣又难得的体验，当然要用摄像机好好记录下来。丽塔，所以您现在是不是该用手中的枪对准我的心脏了？毕竟你不想向我解释你这样做的理由吗，杜兰达？你为什么看起来并不意外？因为你早就想到了这一刻，还是说，这就是你在军队学会的？无论面对何种境况，都要表现得漫不经心，毫不在意。你喜欢哪种解释呢，我的英雄？哼，你看起来都不喜欢。那么，能让我这个被你用枪指着的故人了解一下，究竟是什么原因让我们处于现在的局面呢？我从一开始就没想过要将红美花篮彩蛋还给博物馆，所有偷梁换柱都是为了我自己。谁让我的人办事不力，上个月从博物馆盗走彩蛋，却被其他势力半路劫走。原来你才是国际通缉令上那位恶名昭著的大盗。别说的这样伤人嘛，我的同谋，你可是要帮我留在这里顶罪。从窗户的密码到被骇入的摄像头，这里到处都是你的痕迹。让我猜猜看，你原本指定的替罪羊是谁？赝品师星星堂？你很聪明，你的确不是我的第一选择。希望这句话不要让你太失望。不过既然星星堂小姐可笑的选择了自首，你又陪我出现在这里为我顶罪，现在的情形也没有偏离太多，我强大的计划依旧天衣无缝。那还真是恭喜你了。可我还想问一问，为什么那个能在花店外为陌生人挺身而出，将特工视为理想的杜兰达，会变成一名无恶不作的大盗？你在尝试唤起我的良知吗？真抱歉，这没有用。人总会变的，丽颖。我曾认为，只有事事做到万全的强大之人才能成为特工。可等我成为一名真正的特工后，才发现，组织、上级，他们从不关心你的理想与实力，只想要一个服从指挥的听话工具。如此荒诞，如此真实。但大盗不一样，你可以恣意按照自己的想法，凭借自己绝对的实力创构完美的犯罪，将那群特工耍得团团转。还有什么比这更能证明我强大的能力呢？原来在你眼中，强大只会体现在实力上。不然呢？你错了，杜兰达。即使当年用水管击退崩坏兽的孩子不懂任何特工技巧，连战斗的方法也带着青涩，可他依然因为自己的勇气，保护他人的心意而强大无比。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成为特工的人的确都实力不凡，可特工从不是因为自己非凡的能力
游刃有余的姿态而成为大家心中的强大之人。重要的是他们经年累月行于黑暗，却不改追求光明的理想，以及在无形中为人们带去希望的行动。就像一个年幼莽撞的孩子挡在了一位花店少女身前，在她的生命中点燃了火焰。我从未忘记你拯救我的那一天，杜兰达。既然你说一个不懂战斗的孩子也可以凭借勇气称作强大，我倒要看看用所谓勇敢与奉献标榜的强大到底能做到何种地步。你现在想杀了我吗，杜兰达？或许我也可以让你失去行动能力，等到那群无用的警卫赶到，他们就会发现你拿着真假难辨的红美花篮彩蛋，被保险库的机关困在原地，百口莫辩。是吗？你以为赝品师星星堂不会看出彩蛋的真假吗？他的确是个麻烦，但我会有办法让他闭嘴的。喜欢这个提议吗？我觉得不怎样呢。也许你该听听我的提议了。还活着吗，丽影？要让你失望了。我不认为你会开枪，丽影。但凡事总有例外。打响警报器，你准备玉石俱焚吗？只是争取时间。你的计划恐怕要落空了。那群没头苍蝇都被我的信号引到荒郊野岭了。作为一名保镖，你的身手未免也太好了些。彼此彼此。一位毫无战斗能力的艺术品商人。你从见面起就没有真话吗？不，德丽莎大人。承让，找到你了，别发呆。哈！哼，使命的舞步，晚安，不会太痛。比视觉更敏锐的是你的痛觉啊，请你害怕了。轮到你了，放轻松。啊，哼，哈，正在清理，摇歪了，真遗憾。站稳了，接招吧，谢幕吧。呀呀呀！晚安。哈，再次见到你，我真的很高兴。看来你口中所谓因正义而强大，连一名恶贯满盈的大盗都无法击倒。那如果大家一起呢？来一场正义的多打一，如何？等等，警卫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收手吧，杜兰达，外面全是警卫。我们之间的猫鼠游戏该结束了。难道你早有准备？不，你是从什么时候知道？知道你并不是一位想要阻止珍宝流落海外的艺术品商人吗？大盗杜兰达以为胜券在握，没想到特工技高一筹。他微微一笑，举出自己发现的证据。因为猴美的尾巴是长的，而不是圆的。我问你赝品师制造的原尾猴美是否有问题，你却说一模一样。杜兰达，这可不是一位经验丰富的艺术品商人会犯的失误。你害怕赝品师自首招供太快，担心秘密拍卖会就要开始，所以你会忽略许多细节。哼，没想到我竟然会败在这小小的尾巴。难道你从进入保险库起就在陪我演戏吗？在知道你并非真正的艺术品商人后，我就联系了警卫，暗中跟随。我并没有关闭保险库的摄像头，
相反，它记录了你的全部行动与言语。与其说这里是藏品保险库，不如说这是证明你累累罪行的现场。杜兰达见自己的罪行在众目睽睽之下已无可辩驳，他失落地低下头，放弃抵抗。什么？你赢了，棋差一招，没什么好分辨的。失败就是失败，随便你怎么处置。此时，我们正义的特工丽颖走上前，准备将他绳之以……哎，等等，特工将大盗紧紧抱入怀中，这跟剧本完全不对吧？因为这才是特工丽颖想要创造的结局。被突如其来的阳光照耀的花店少女，也曾认为只有成为顶尖的特工，才是强大的证明。她在追寻的路上经历了挫折和失败，为自己的止步不前而陷入不安。有一天，她看到了花架之上开得正好的百合花，忽然想起自己曾经以花相赠的人。她渐渐明白，真正让自己艳羡的强大，并不是成为特工所代表的实力评价，而是一个女孩愿意奋不顾身保护他人的勇气，以及为大家带去希望的能力。而现在，曾被女孩鼓励的人，想要将这份希冀送给那个忘记了过去自己的女孩。那么，我们可以重新开始吗，杜兰达？当然。特工用真正的强大劝解了大盗，他们的结局是握手言和。我很喜欢这个结局。真正的强大不应该完全依据实力，而是一颗能够保护他人，始终相信希望与美好的心。就像拉格纳前辈，他教给孩子们的并不是战斗技巧，而是如何种植一丛百合花。他传递的希望与信念，已经如百合花一样，永远繁茂地盛开。这就是属于他的强大与浪漫。他救下的花店少女以他为目标，如拉格纳前辈一样，始终相信美好。无论身处光明还是黑暗，他都一如既往地守护着我们的世界。谢谢你的评价，尤兰戴尔大人。我要向拉格纳大人学习的还有很多，虽然现在无法用言语向他郑重道谢，但我希望自己能用行动告诉他，花店中被救下的少女没有忘记那位天使的温暖守护。丽塔会永远践行她教给我的信念，保护更多的人。我也一样。我是不是理解错了资料，然后写错了剧本？没什么，你做得很好，苏莎娜。我只是想给特工和大盗一个充满可能性的结局，希望他们在角色的世界里同样拥有崭新的未来。真不愧是善良完美的丽塔大人。没错，我还挺喜欢这个大团圆的结局的。所以我们的拍摄任务是不是算圆满完成了？现在大家是不是该准备庆功宴了？不，一切照旧。